不过听说现在美国的麻省理工学院有研究出只要听咳嗽的声音，不是听下雨的声音听咳嗽的声音就知道这个人，你有没有感染新冠状病毒，或是像我们刚刚讲的小朋友一咳就是那种狗吠的声音，你就大概知道是什么样的症状。所以听咳嗽的声音也大概可以分辨出一二。对，所以像我们医生有没有为什么都要拿个听诊器？其实就是听他的那个最主要肺部，真的像气喘，他真的听得出来，因为气喘就是那个下呼吸道发炎有没有？整个阻塞，其实你听他肺部就会听到那种咻咻咻的声音。所以那深呼吸的时候就会咻咻咻，通常是吐气的时候，因为它气有点积在里面出不来。然后如果是鼻涕倒流通常因为那个鼻涕卡在喉咙，你就会觉得好像一直有痰，所以咳起来就会有那个痰的那个声音这样子。如果是胃食道逆流的话，通常呢，它因为像刚刚说，它就是因为喉咙就是那个胃酸有没有倒流刺激，所以通常你会觉得喉咙卡卡，所以它那个咳通常就是以干咳来表现。那刚刚他们讲了说是可以听出新冠状病毒，那新冠状病毒又是什么声音？我是新冠状病毒。我觉得只要是谁可以讲话？只要是肺炎通常就是会听到水声，嘣嘣嘣。那新冠病毒很多死因都是感觉是被淹死，他们就是整个肺呼吸不了，就是整个里面充满了痰液，然后到后来的死因都是因为吸不到气淹死，所以你听他肺部里面就是整个就是完全都是那个痰的声音，嘣嘣嘣嘣嘣的声音。周一、周二晚上9点，姐妹站出来。